地区已经传出有200多人受困，那么有40多人送往医院。台中市目前有114个人死亡。表示，仁爱乡灾情惨重，除了房屋多半受损，伤患也为数不少。全台湾有2400多人死亡，超过10万户房屋全倒或者半倒。921一场大地震震碎了台湾人的心，也震垮了陈士兵中寮的老家，让他从此与父母天人永隔。身为家中长子，在一连串丧葬事宜的处理中，他也一并葬送了自己的情感，将关于921的回忆封锁起来，不再谈论过往。但这也让尚未痊愈的伤口成为生命中不安全感的来源，不仅危及了后来的婚姻，也让自己疏离了老家的亲友。然而，信仰却让他回过头来与伤痛道别，重新建立起幸福的家庭。朋友们，你好，欢迎来到今天的真情部落格。1999年的921大地震，我觉得对于所有台湾人来说，都是一个蛮恐怖的一个经历。那么今天来到我们现场的来宾呢，他就是921大地震的受灾户。那么其实他们家因为这场地震受到了很大的创伤，今天来跟我们分享一下他怎么样从这个创伤当中走出来的。欢迎陈士兵，士兵你好。嘉伦你好。所以老家是在哪边啊？南投中寮。南投中寮，那时候地震是在集集那里嘛，对不对？对，那我们刚好中寮就在集集的旁边。哦，所以在那一天921那天，老家那时候有多少人在？有哪些人住在那边？当天晚上的话，有阿嬷、爸爸妈妈，然后还有我弟弟的一个家庭。你弟不包括弟弟了？哦，弟弟不在。对，但有弟媳，然后还有那时候有2个侄女跟1个侄子，3个孩子。对，然后弟媳里面其实还有1个。哦，那时候她怀孕啊？对，孩子都还蛮小的嘛，那时候。那时候老大是大概5岁。哦。对，就最大那个侄女大概5岁。所以等于是那个晚上住在老家的这几个人。对。这样算起来有7个，7口，8条命，一下子就没有了。对。我听起来我都觉得那数字听起来这样算都觉得蛮惊人的这个数字。所以那个时候你人在哪边？那时候我人在台北。你不在老家？对，那天晚上的话，就是我跟弟弟都不在那个房子那边。对，然后2个妹妹已经嫁出去了。哦，所以你在台北是在台北工作吗？对，我一退伍之后，我就在台北工作，在台北的房仲公司工作。其实那时候你还蛮年轻的嘛，对不对？对，刚退完伍，大概工作1年多而已。所以这样算起来才23、24岁。对。那你后来上台北工作之后，大概多久会回家一次啊？我平均大概1个月回家1次。那这样也算还蛮常回家的，好像是吧？哦，跟家里头算互动也还不错，对，关系也都还不错。对，所以当时921那一天，对，那个晚上你自己在做什么？我印象中那时候已经蛮晚了，就大家都已经差不多睡觉时间才开始天摇地动嘛。对，因为其实那一天的话，我印象非常深刻是。隔天是我们那个房仲的休息日，就礼拜4。对，那时候有一个住在南投的学弟，他就邀我说：“学长，你要不要一起回南投这样子？”然后想说有个伴，可是因为我没有什么事情，我就不会特别的回去，所以也就没有跟那个学弟一起回家。那当天下完班之后，通常我们会在宿舍里面，也会再去聊一些是非。聊一些5、4、3，对，那甚至于在那个房间里面打电动之类的，对。那一直到1点多的时候，那时候地震，那因为从小到大没有遇过那么大的地震，所以也不以为意，就是想说，就是室友有说，要不要打电话？那对啊，就想说，对，应该打个电话。可是打了之后，电话有通，但是没有人接，那也没有当下也没有多想什么，就跑去睡觉了，对。结果什么时候才发现说原来震央就在南投？是隔天早上我去上班的时候，那时候其实我都还蛮早到，大概8点出头，我就会先到
那个门市那边，然后就看报纸说，写到正央好像在南投，国姓，那时候是写国姓了，国姓乡，对，然后就看一看报纸，也觉得也没有什么，还是觉得没什么，就突然就大概8点多的时候，就有一通电话打进来，是，对，就前一天晚上跟我讲说，要不要一起回去那个学弟来，他就说，学长我要请假，我说怎么了嘛？然后南投地震，然后他们家里面有一点受损，是，对啊，所以他就说要跟店长请假，我说好，那我帮你请。那可是他就觉得很奇怪，他就后面还追加一句说，学长你不用回去吗？我说我干嘛回去？他说听说中寮很严重，你不回去吗？那时候我才心里面才震了一下，想说这样子，那应该要回去一趟。对啊，所以我也赶快跑回宿舍跟学长讲说，换我跟学长请假说，帮我请个假。是。对啊，可是，在那个过程当中，我是还不晓得说有那么严重。所以你那时候第一时间也没有想到说要跟弟弟或妹妹联络吧？那时候还没有像现在那么方便，对，有手机可以直接打。是。对，有没有人试图想要联络你的？那一天早上，就是因为在文山，那我们的门市在文山区。那文山区那边都大停电，都没有电话没有讯号。是。对啊，后来我是决定要回家的时候，然后骑摩托车到火车站附近，那时候才有收讯。那才接到表哥跟我讲说，赶快回家。在电话中他没有多聊。你自己有隐隐觉得不对劲吗？后来上了车之后，有胡思乱想了一下。有胡思乱想。对，因为那时候阿嬷是行动比较不方便的。那可能就想说，可能阿嬷不知道怎么样。对。士兵吴尔，近况可好？为何都没有打电话回家？是否很忙？自从你上次休假回来，至今已快1个月了。因为我的房间没有全倒，对，那这个东西是夹在我那个书桌那个房间的书桌上面。对啊，那像这封信的话，其实看到的话，其实感触蛮多，因为毕竟我还没有可以就是孝敬他的时候，他就因为这样走了这样。921过后返回家乡的陈士兵，面对断垣残壁，从全岛的房屋里抢救出来的，也仅有父亲留下的一封信与小时候一家人的照片。那些昔日的回忆，也在陆续处理父母的后事时，一起含泪吞进了心底深处。这样的伤痛也成了生命里的禁忌话题，从此不再提起。我是从同学的口中，知道说他们家的整个家人的这个往生的情况，可能是那个村庄里面最严重的。于是我们同学之间就发起了募款。所以大家就募捐了一笔钱，希望对他后续的这些家里的后事或者什么事情能够有一些帮助这样子。那个过程里面，他没有太多表达他的情感，可能那个时候他也许经历这样的事情，他也让自己也很封闭吧。我觉得他当时应该那种有时候那种震撼太大，其实你当时我觉得。或许不会有太多的感觉，但是他那种反而当下他是没有发泄出来的，他会一直累积在心里，一直累积，对啊。不过我是觉得他那个时候的事情，或许他并没有真正的走出来，因为情绪没有发泄掉嘛。在921大地震之后，其实整个这个台中啊、南投一带变成重灾区，即使大家想要前进到灾区难度都非常高。所以那时候你要从台北回到中寮这一段路走起来都很不轻松嘛，对不对？你原来回家是怎么回去的？一般我回家的话，就是会从台北，就是那个以前的现在已经拆掉了，就台北西站。坐国光客运那种的。对，然后坐到南投，然后再打电话请爸妈出来接。对，这是比较快的方式啊。对，要不然的话就是要从南投再坐客运到那个到中寮这样子。对。那你那一天921之后，你等于9月22号回家嘛，对不对？对。那天路上的情形应该就不一样了哈。
没有像平常这么简单就回得了家。对，因为那一天其实新闻也都一直在播这个讯息啊，对。然后在车上，就快到台中的时候，司机他那边就跟我们讲说，因为进南投那个桥断掉，所以车没有办法到南投，只能到草屯。只能到草屯哦。对。所以你们下车之后怎么进去？就是下车之后就是用走路，就一路步行这样子。所以那时候等于从草屯走到南投这样子，然后沿路还是试着看到有电话的话就稍微打一下。对。因为那时候打电话确实不像现在这么简单嘛，对不对？那打回去都是一样的状况，就是有接通但没人接起来。对。哦，这么一路大概走了大概多久时间？路好走吗？路其实不好走，对不对？那沿途其实也都有看到倒塌的，然后被挖出来盖白布的。其实你这一边走，心里头一边就很忐忑了吧？对。那一直到那个就是要进南投的一个之前，在中心新村到南投之间啊，那边有加油站，那就打公共电话，后来是打给邻居，对，打给邻居他就一五一十的跟我讲。他怎么跟你说的？他就是说，他就说你们家全倒，然后人都没有出来，人都没有出来。对，所以你说那时候是在中信新村的加油站，对，确实得到了这个消息。对，那再走进去，也过了南投，然后往中寮的路上，才遇到我小舅舅。是，那时候我小舅舅是住台中，他没有事，所以他也会来关心。对啊，他就说，都运出来了。那时候我想说，运出来那应该是到南投的殡仪馆去。对啊，我就先去那个殡仪馆那边找人，看可不可以找到这样子。可是，就躺一片，然后就看那上面那个写的那个名字，可是都找不到。后来我就进去老家那边，那他们邻居就跟我讲说，其实是把他们送到那个中寮的街上那边，他那边有一个客运站，就暂时放在那边，所以它变成说全部中寮那边有罹难的全部都放在那边。对。走到之后，接下来要处理后事也不简单呢，在那个状况之下，因为一下太多人罹难了嘛。对，然后突然面对他们7个躺在那边坦白说我真的不晓得该怎么办。那是后来因为舅舅他是当村长，他有协助村民那个婚丧喜庆的经验，所以那时候舅舅就当机立断，第一时间就赶快就是拜托他认识的人，赶快去张罗那些后事的，比如棺材啊那些东西。但真的不好张罗因为真的太多人了。对，本来一开始是想说用冰箱，可是当时真的人数太多了。对啊，所以包括一开始是连棺木都用抢的。抢的。对。那接下来后事怎么处理呢？在这种非常状况之下。对，而且当时的天气就有点热嘛。当然没办法放太久。对，那什么冰柜什么之类，那都是后来政府他们那边才运进去的。对。那因为我们家7个人，坦白说也不晓得怎么处理，后来是联络，本来想说赶快处理掉，联络火葬场什么之类，但因为在南投的那个火葬场，当时也是受损的。对，所以也没办法在当下就处理，所以后来也是透过亲戚，在台南的亲戚，然后联络当地的政府，然后看有没有位置可以让我们先处理这样。那趟回到中寮，大概待了多久时间？你跟公司请假吗？回去？对，就公司一般的商假是7天嘛。那因为爸爸妈妈加上阿嬷的话，加起来大概也快1个月。那公司那时候其实对我是蛮好的，就是说叫我整个处理好之后，心情稳定的再上来台北工作。对。所以你在中寮待了多久？整整2个月。待了2个月。对。2个月之后回到台北。对。回到台北那个心情是怎么样？恍如隔世其实，在中寮2个月时，就是常常遇到有一些余震啊。对，那余震，那时候其实都不敢住在室内里面。对。对，然后后来，自己处理完之后回到台北。那回到台北之后工作的话，就是公司希望说让我努力的工作，然后把这些事情不要再去想起来。对。对，那可是因为
爸妈走了这件事情，其实也没有什么冲劲啊。主管是一直勉励我，就是说你就不要再去想这些事情，然后赶快努力工作就对。那他们真的是希望说，透过工作，帮助你啦，对，透过工作啦，让我去忘掉这一块，让你振作起来，对不对？对。那你自己心里头会常常去想吗？应该算逃避吧，就是把它压抑放在心里面。那所以后来921大家都知道中部很惨了，或者是同事之间，你在台北的朋友也都知道你家里碰到这个状况。等到你再次回到台北的时候，大家会不会怎么样想要来关心你，或是你会怎么样去跟人家讲到说家里头的情形？就是因为其实心里面不是很愿意去提起这些事情，所以每一次我在跟他们讲述这些事情的时候，我应该都是用第三人来看待这些事情，就把自己跳脱出这个情感里面，仿佛好像是在讲我自己一个朋友的事情，然后让他们知道说当时发生的一些经过，对，但是这些事情其实都一直往心里面去压了，对，就把它压在心里面，就不再去想这些事情。所以你想想看，你从刚开始在中心新村接到了那个邻居跟你说家里头的状况，然后你整个脑筋就一片空白， 对不对？然后好不容易回到家里，哇，忙，然后2个月之后回到台北，人家问你这个事情的时候，你又尽量想办法要抽离自己的情绪，对，都不要感觉起来好像就是不要一直深陷在那个很不好的那个负面情绪里头。可是这样子下来，其实你自己的那时候的心理的内在状态是感觉是怎么样的？你有为这件事情就是哭吗？或者是夜里头自己流泪吗？想念阿嬷呀、爸爸妈妈？在那段时间里，其实没有因为在处理那2个月的过程当中，其实我反而对自己讲说，这件事情完了之后，我不再流一滴眼泪。对，我对自己这样讲，对我不要再为这921这件事情流一滴眼泪。对，那一直到921之后，就是那时候因为身上那时候带的钱不多，可是在那个整个处理的过程当中，就往往就需要用到一些钱，那就会想说，不然，为什么我身上没有多带一点？对，所以到921之后，后来变成身上的话，我身上现金都要放一定的数量的。一度丧失人生动力的陈士兵，在转换工作跑道后，生活渐渐恢复平静，同时也认识了妻子黄启文。因着重建家园的渴望，两人迅速的交往结婚。然而，陈士兵因为过去的伤痛，对生活没有安全感，在经济问题上与妻子产生诸多的摩擦，夫妻的争吵也越演越烈。刚好他也单身啦，他也没有女朋友嘛。那我们刚好我们那个部门里面有一个那个就是奇文啊，奇文是我们的秘书啊，我们也叫好好小姐。他们其实2个应该在交往的前提应该都有一个共识啊，应该是以结婚为前提啦。那士兵也需要一个家嘛，他希望有一个家，算是去。我觉得应该是他自己也想办法去弥补他自己心里面的那个创痛啦，对啊。后来他们蛮快就有好消息啊，结婚了。那我觉得特别最不可思议就是他在921经过亲人离世的这段时间哈，那种其实他里面是很空虚的，所以就是会紧紧抓住钱，甚至财务的关系会成为过去他跟妻子之间一个很大的挣扎。他上次跟我讲一件事，他出门没有带几千块，他会感觉没有安全感。对，那奇文的特质是另外一个，他觉得这个钱没关系，好，所以这个你可以想象，一个就是我今天省了多少钱，然后这边钱是这样子，不同态度哈，所以让彼此的纷争，其实我发觉哈，如果光是婚姻辅导有帮助，但是没有办法解决。
921之后呢，这个陈世斌有跟公司请了2个月的假，在中寮处理家里头的事情。后来回到台北，整个生活步调也必须要重新开始。后来认识了自己的妻子黄绮雯，今天也来到我们现场。绮雯你好，你好。所以绮雯原来是跟世斌在什么样的状况之下认识的？就是刚好他就是转调到我们部门来当代书。那我当时在同一个办公室里面当秘书，这样子。就是公司同事，对，办公室恋情这样。因为我们是介绍啦，介绍，后来就是主管有介绍这样子。不过世斌，你那段时间应该相对来说比较低潮啦，就是面对家里头这么大的变化你是用把自己抽离的方式来去应付这种其实内心很大的悲伤。所以那段时间你有没有一些怎么样的方式，想要让自己重新振作，或生活上重新稍微整理一下？那时候的一个主管，就是代书的主管，他也希望说，就是协助我走过这个伤痛，对，走出来，所以他就问我说，有没有女朋友啊什么之类，然后他就说他要介绍女朋友给我，我说哦好啊。然后另外，因为当时我在大学的时候就有考上代书执照，所以他就也希望说我转换个环境这样子，不要在业务单位，在业务单位没有冲劲，也冲不出业绩来。对，那倒不如转调到代书的工作上，反而就是也是一个新的职场啦。然后一样是在同一家公司。那再加上他又有因，就说要介绍女朋友给我，就转过去了。对。所以生活上面开始有些新的目标了。对，好像也买了房子嘛。对，就是因为想要给自己有一个家啦。对，其实相对来说，你那个想要有一个家的那个想法，那个愿望会比较强烈，对不对？在那个时期，因为你就觉得自己好像没有家了。对。中部南投后来就不常回去了吗？爸爸妈妈不在之后，有一段时间。对，就是我能够少回去就尽量少回去，因为每一次回去的话，就要面对亲戚啊，然后他们是好意啊，就是来关心你。可是因为他们总是会去提起爸妈的一些事情，所以也是会逃避，所以我就几乎也都躲在台北。对，就不想回去。那在台北，请问你那时候认识世斌，你知道他家里头发生的事情？有知道。对，就是因为知道他有发生这样的事情，然后人家介绍之后觉得说，他还蛮老实的啊，然后又不抽烟不喝酒啊，然后想说，这样的男生就是还蛮值得依靠的，因为他有经过这么大的压力，然后但是他当时看起来就是还蛮开朗的，对，所以才会同意说交往这样子。但是到结婚之后，你才会发现说，在现实的生活里面是会有一些摩擦，那尤其是双方的有一些价值观上面，或是说对事情的一些处理的方法上面。那毕竟2个都是来自于不同原生家庭，对。那你们哪个部分是冲突比较大？在你们刚开始结婚之后？一开始就是在金钱的使用方面，对，因为他就是比较节俭嘛，当初也是他的一个优点嘛，当初你放大看的优点。对，可是到结婚之后才发现说天哪，就是他对钱的那一块好像就是管得很严格这样子。你那时候有感觉后悔吗？有，真的有一阵子就是觉得，因为为了这种事情一直不停的争吵，心里也是蛮灰心的。那曾经有一阵子会觉得说，离婚，那干脆分开好了。对，分开好反而会比较简单。是，那大家生活也会比较快乐一点，这样子。会不会因为是在921那个事情发生之后，才会让你对钱啊，或对于很多事情的那种不安全感，还更强烈？控制上会想要觉得抓得更紧。对，那一直到921之后，就是那时候因为身上那时候带的钱不多，可是在那个整个处理的过程当中，就往往就需要用到一些钱，那就会想说，不然为什么我身上没有多带一点？对，所以到921之后，后来变成身上的话，我身上现金都要放一定的数量的。是，所以你那时候好像在算命啊，那种宗教，想要找一些宗教的帮助，那段时间好像还蛮认真的。那因为我们是传统家庭长大的，就传统信仰嘛。对，就传统信仰，然后也是会去算命。后来我接触的这个是算八字，他就说你的八字缺什么火啊，不缺
就金木水火土嘛。对，那你的属性都是缺什么火啊，缺什么土之类的。他们就会卖一些那个金木水火土5种颜色的药丸这样。药丸。对，那帮助你补气这样子。那甚至于他们有那个罗盘。对，那罗盘说什么可以就是避灾，去凶避灾之类的。对，那所以那时候因为想要抓住一点点平安吧。所以就是家里面啊，就是家里面就放大楼盘，家里面跟车上是放大楼盘。车上也有。对啊，每一个人身上都有个小罗盘，像指南针一样这样子。它大概这么大。身上的也这么大，那也不小对。小孩身上也有吗？有。小孩身上也放。有。所以你就要每个人都要带着这样。对，因为我不希望他们发生什么事情，所以。会强迫他们带，所以是一种安全感嘛，对不对？对，尤其在921之后。对。那你怎么进到教会的？你都已经吃了这么多颜色，每天这样子。起因还是因为就是金钱的问题啦。对，那就吵到不可开交。对，甚至于妈妈都跑出来帮腔。岳母是不是？对，岳母她跑出来帮腔。对。那我就觉得很无辜，可是就想找人诉苦，可是我竟然。盘了一下，竟然在台北我找不到人可以去诉苦，对，那后来才想到说，有一个大学同学，对，那他也进到公司来，那也一直跟我传福音，可是那时候我单纯的只是想找他诉苦而已，对，那所以后来隔天一早就请他，就是说帮我祷告这样子。你请他帮你祷告？对，那时候我就请他，因为一开始去是想说诉苦而已，对。那后来就，讲完之后就请他帮我祷告。是。对，帮我祷告完之后，就有平安的感觉进来了。然后他当下就邀我说，那一年应该是100年的8月8号，在他们就在教会他有那个活动，那邀请我一起去参加这样子。因为是父亲节，然后又跟我讲说，可以拿礼物啊什么之类的，对。所以那一年的8月8号，我就第一次进教会。你自己去吗？还是有带太太小孩？带他们一起去。一起去。对。那你们那天进教会的感觉？进去的时候，其实每一个人都很热络，然后跟你打招呼，那种感觉就不会像亲戚那一种给你很大的压力。对，他只是很单纯的就是跟你互动。那我就觉得说，这样子那种气氛很好。我就觉得说那种感觉你喜欢，对，所以我知道还是要去尝试。那就到9月份的时候，那时候教会有一个什么千人受洗啊，对，那我就问牧师说我可不可以受洗，那我就决定那时候要受洗这样。所以也很快，就很快，对。对啊，8月进教会，对，9月就决定受洗了。对，那是10月2号受洗。是，那太太呢？就是那一次8月8号跟着一起去，有特别的感受吗？就觉得气氛还蛮活泼热闹的，然后里面的人也都好像就是很欢迎你啊，就是一种很像一个家的感觉吧。对，但是就是也没有想那么多啦，这当时就是跟着他去凑热闹这样子而已。你们要称谢耶和华，求告他的名，在万民中传扬他的作为。走进教会，不只让陈士彬找回了家的归属感，也给了他勇气，重新去面对以往不再提起的伤痛。透过教会的诸多课程，让原本封闭的情感再一次有了不同的生命力。他失去的亲人实在太多，失去太多，我觉得任何人都很难。可是其实我在底下看他在分享的时候，我很感谢神，就是说，因为这种人没有办法解决的伤痛，只有神可以。所以在那时候在台北灵粮堂母堂就开了这一门课程，就一个专门的老师叶老师，他开的这一门课程，能够去走过悲伤路。所以实际在这个过程当中，他就慢慢去面对他的生命，不仅是走过悲伤路这个课程，我觉得还有就是他经常的读经跟祷告的习惯。所以我觉得在这过程当中，就是他就是一只跟着耶稣的羊，跟着耶稣的羊。我想这是我可以找出来，就不是只是一个课程，而是他真的是这样子一步一步跟着上帝，就生命有改变。我印象中他是说，他以前很怕黑嘛，好像有溺水的这个经验，但是他那时候怕黑，他说不出个缘由。
后来原来透过那个课程，让他探索出他心里面的那个恐惧的原因是什么。然后当然了，那他这个921地震的这个事情，啊，在这个课程里面，他受过的这个伤啊，好，或者是他自己让自己闭锁起来、封闭起来的这个事情，就因着这个上帝的恩典，还有课程的教导，让他敞开，好，让他释放，所以也许以前是一个封闭的心，他现在的心就更开朗。陈士彬跟着朋友进到教会，才开始呢，慢慢的真的来面对过去921带给他生命当中这么大的一个创伤。所以那个启威，你刚刚讲说，一刚开始就反正就跟着去嘛，也没有什么特别感觉嘛，对不对哈？所以先生那时候受洗的时候，其实你没有一起受洗，没有。对，那你后来是怎么样开始觉得说，哎，好像还不错哟？应该是说看到他生命上的一些转变，比如说他本来对看你信用卡账单的这样，对，就是他本来很紧的，就是那种很严格，就是对那种钱的那种不安全感很严格，突然间放得很开了，这样子，那我就吓到，我就想说，就你怎么刷都没有问题了，是这样？对，那反而是我自己在买东西之前就会，就想一下说，他的反应应该会不好，我应该就怎样这样子，对，那因为他的落差实在是还蛮大的，这样，那因为他以前比较大男人，讲话都会很大声，他现在反而会跟我说对不起，对，那我就觉得好神奇哦，这个地方怎么那么神奇，可以让他改变这么多，对，后来是因为这样子才想说也去跟着去试试看，这样子，是，所以真的改变之后也不看太太账单了哈，现在送他2朵花吧。我是说有钱花尽量，哎呀，真的很好呢，差好多。不过我是说刚进教会那个时候，真的就突然之间一下就放很开嘛，在钱上面的使用上，就因为教会也都有在教导啊，对啊，他也都有在教导。那什么是对，什么是我们自己去分辨嘛，对啊，那为了要把这个家庭，就是说让他继续走下去的话，有一些改变是适度要去改变，去调整自己的。不过我觉得进入到教会对你来说，一个很内在的一个必须要去面对的，真的还是那时候921家里头碰到的事情啦。对，你进到教会有开始跟牧者或是跟谁去分享你曾经有过这样的经历吗？大概3、4年前有一个也是父亲节的主日，对，那在父亲节主日的时候，其实教会有安排了2个桥段，一个桥段是跟在场的父亲，就是他请儿子上去讲台。然后直接跟台下的爸爸直接讲说声那个辛苦啊什么之类的。那另外一个桥段就是，他们是希望说由我来代表，就是说对那个往生的父亲来献上那个思念，去讲这一段这样子。对，然后后来我就觉得一开始我接这个任务的时候，其实我就觉得说应该还好吧。可是当天在讲这么多年了，对。因为我觉得应该我隐藏得很好，然后可是当天上去讲的时候，我讲不下去，就眼泪就一直哭这样子，对，那是后来我那同学跑上台上帮我搀扶着，然后才把它念完，念完之后，后来有一个同工他就跟我讲，他是说，那个士彬，我跟你讲，有一个课程，你要不要去上看看？就是那个叫伴我走过忧伤路课程，对。去上了之后呢，他是怎么样来进行那个课程的？就是那个老师的话，他会每次的话，他都会先带一段圣经，然后就用那个圣经来做分享，那用整个圣经的经文里面去引导你，把那个整个在心思意念里面，再把它带出来这样子，对。那他是每一堂课都有不同的经文，对。那印象比较深的是，就是有一次老师在念那个以赛亚书的部分，43章的时候第2节吧，他是写说，你从水中经过，我必与你同在。其实我听到这句话的时候，我整个人是镇住的，因为在我小时候国小3年级的时候，我曾经溺水过，对，我曾经溺水过这件事情我如果没有讲的话，应该是没有人知道的。可是竟然在当下那个经文，还有提说我与你同在，所以我那时候我才
真实的感受到，就是说上帝他确实是跟我同在这样。因为从这个部分开始，就是本来我对黑暗那一块会恐惧的部分，也慢慢的因为这些事情，然后就变成本来对黑暗是很恐惧的，可是后来就很享受跟上帝的同在，觉得在黑暗里反而可以跟神独处的那种感觉。对。那针对921那时候的创伤，在这个课程当中有没有怎么样的帮助？刚刚那是其中一个课程，那另外一个课程就是他要我们写信跟亲人告别。因为在心里面其实有时候也会想说，如果那一天我在场就好，或许我在场的话，或许可能可以帮上什么忙，心里面可能会有那种内疚。那老师是教我们，就是说把这些内疚啊什么，就把它写出来，然后交给耶稣，让他带走这样。对。所以经过这一系列课程，你觉得对你来说真的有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吗？就把他整个深藏在心里面的这种感受，完全的挖出来。那透过一次一次的跟别人分享，然后就这个伤痛的部分啊，会慢慢的减少。对，那甚至于就是分享的过程当中，让其他人也能够对我们生命能够有更多的认识，这样子。所以原来你面对这个伤痛，你是把自己抽离的方式来去处理吗？对。那后来就是真的会哭出来了，对，真的开始有那个情绪出来了，对，而是真实的情绪出来了，对，反倒对自己来说是有比较大的帮助，对，那开始会跟亲戚什么的也多一点联络吗？对，就是以前就躲在台北，也不想看了就会觉得想到那些事情。对，那后来就是上完课程之后，其实我就觉得说应该代表爸妈去跟这些亲戚去联络去互动。对，那虽然去拜访他们的过程当中，也还是会感受到他们其实他们对爸妈那种缅怀啦。对，但是就是说比较能够坦然的去接受这样子，对啊，对，这是以往比较没有办法去做到的，对，因为以往都会觉得说，反正我就躲在台北就好了，对，不想面对。那请问你在旁边观察，因为他明明就是一个921受灾的，你以前认识他的时候，虽然知道他有这么痛苦的经历，可是他看起来好像没事一样，对不对？一直到那天教会分享，你才想到说，原来说。他内心的悲伤其实是很巨大的、很强烈的。那在后来他去上了这个一系列的课程之后，你开始有在他身上看到什么样不一样的改变吗？讲一个比较好玩，就是他有时候晚上会哭，以前不会。对，那时候我会听到他在哭，对，然后自然而然就是，其实我觉得对夫妻的感情也会有一些增进，因为他可以把他情绪说出来。那他改变是觉得他会变得更柔和，对，他变得更柔和，然后对很多事情，不管是待人处事上面，或者是说在子女的管教上面，或是跟我的一些相处模式，你会发现他变得更加的跟以前不是再那么紧绷，好像又再更进一步这样子。可是有时候签约的时间会比较晚，会服务客户会服务到比较晚，那有时候甚至于就是说，有时候服务到太晚的话。晚上骑车是有一定的风险，所以我有跟他讨论，就是说，看是不是自己创业还是怎么样，也不用做的那么累这样。所以你今天考到几点？12点。12点。下午人在干嘛？上课。没有什么，我们在听讲座。从信仰里找回真实的自己，陈士彬慢慢修复了与周围亲友的关系，特别是岳母罹患失智症之后，照顾的担子也落在妻子和自己的身上。然而，因着从上帝而来的爱与力量，让他不再害怕面对生活中突如其来的各种风浪。像我知道家里面好像齐文的妈妈身体也不舒服嘛，就是有状况，她也是接丈母娘到家里面住。我觉得这样一家3代同堂住在一起，其实
我觉得他也算是蛮孝顺的啦。对啊，把那个丈母娘当做自己的亲妈妈一样，就是照顾嘛。对啊，我觉得一般有时候一般年轻人可能不见得真的做得到啦。对啊，会有这样的一个包容啦。我不知道是不是跟就是信教有关系。对啊，他慢慢就是可能面对一些转变的时候，我们都比较用平常心在看待。从他过去这7年来，就看见他们又有了一些改变。他们对世彬可以跟岳母道歉，以前是不容易的。他道歉的时候，岳母就感觉好一点。然后到现在，我觉得一步一步走过来，现在岳母进入到一个就是说，他失智了，可是我看见他们更多的去。在照顾他的岳母，照顾他的妈妈。我觉得神正在从过去当中就是恢复他们的关系，以至于他们现在碰到这种困难的时候，他们反而可以甘之如饴，就是感谢神，有这个机会，他们可以照顾他的妈妈跟他的岳母。所以我觉得是从一个对关系的紧张跟对峙当中，到一个就是甘心乐意去服侍他们。我觉得就是他们关系的恢复，就是在这里可以显示得出来。陈世彬在进到教会，而且更真实的去面对自己内在的创伤之后呢，其实反倒是让他们一家人的感情变得更好了。甚至世彬，你后来还自己创业，对不对？自己开公司。对，就是去年我离开那个服务了18年的公司。你这都已经做了18年了，是什么样的原因想要离开呢？因为其实。在这18年的过程当中，其实公司也给我们很好的历练啦，而且还娶了个老婆回家，对不对？对，几乎是五子登科。对，但是就是一直到去年之前，我还是一直在第一线，就是代书在服务。那可是有时候签约的时间会比较晚，会服务客户会服务到比较晚。那有时候甚至于就是说，有时候服务到太晚的话，晚上骑车是有一定的风险。所以我有跟他讨论，就是说，看是不是。自己创业还是怎么样，也不用做的那么累这样子。因为他的时间实在是太长了。那因为我们有小孩子，那毕竟我们还是要有一些家庭时间，不能把所有的时间都放在工作上面。真的。而且一方面也是有年纪了，我们不可能像年轻人那样子一直在前面拼，体力上也要考虑。那最主要是家庭。因为我们耗太多时间在工作上，所以你有这样的想法。可是毕竟一个安舒的环境，在办公室里头，对不对？都已经很习惯了18年，真要出来也不是这么件容易的事情。你说你原来信心其实是不足的。对。所以每一次一签到那个半夜2、3点的时候，在等的过程当中啊，我会跟上帝祷告说：主啊，我是一个小信的人，我不想待在这种作息里面，工作作息太长的那种时间里面了，因为这样也会影响到我跟他亲近的时间，所以我就跟他讲说，可不可以给我一个就是无缝接轨？所以就给我一个转换跑道，无缝接轨啊。对，真的就无缝接轨吗？对啊，就是无缝接轨，立刻案子就进来了。其实我是12月21号离开，上帝就很奇妙，他在12月24号就是圣诞节那一天。他让我签了第1个月，对，那我就觉得说，上帝真的是，当我信心不足的时候，他就是会来鼓励我，他就给你一个印证，对，所以开公司到现在，神都有一直在供应你这样，对，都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嘛，对，甚至可以让妻子后来太太就不用上班了，在家里头还照顾。其实那个我觉得也是神的安排，他时间点真的非常巧妙。因为其实，在他想要离职之前，其实我已经有那种念头，想我要先离职。只是当时的主管他并没有同意。后来是因为他离职出去创业之后，可能公司也觉得说，好吧，那就让我离职这样子。那离职他还有给我一笔就是钱这样子。那真的是很奇妙的一个时间点，刚好也发现说妈妈有失智的状况。那就得要有人照顾对，可是就是因为我觉得神的这个时间跟非常巧妙，对，非常巧妙，就是他来做检查，先就是我离职之后的时间就等于是时间点都怎么好？神已经帮你把时间安排对来照顾吗？对，好像他把时间都安排给我了，这样子就是刚好我离职了，刚好空档出来了，然后就可以带妈妈去做各样的检查，然后可以观察她的状况。
看要怎么样去照顾他这样子。是，你说什么都刚好，对不对？对，就是怎么会什么都这么刚好？对，就这么的刚好。所以妈妈现在状况还好吗？好像也受洗了哈。这个状况也真的是另外一个奇迹跟恩典。就是他其实在跟我们住大概4月多吧，是今年4月的时候，他就突然跟我讲说，他觉得成为基督徒很好，然后他想要受洗成为基督徒。那我当然吓了一跳，我想说你失智我心里 OS 是说，你失智怎么可能会有这种想法？我觉得真的好妙，然后就有跟牧师提，那牧师有跟他做访谈。那我觉得很奇妙的是说，他那时候已经失智了，所以言语上的转达都不是很清楚的。可是牧师在跟他做访谈的时候，他的那个逻辑就清醒了。对，就是那种对答还蛮 OK 的这样子，所以牧师也觉得说，他是可以受洗的。哇，对，那时候就觉得天哪，神真的太有恩典了，你居然在让他这个时刻让他可以受洗成，真的是一个很棒的祝福对，很棒，对。所以包含了你跟妈妈之间关系的修复，然后士兵心里头的那个悲伤，终于能够真实的面对，也走出来。你看着神在你们生命当中的一路上的带领，不晓得还有没有最后想要来分享的？士兵先。其实人的尽头就是上帝的起头啊，对，就一切把它交给他，就是凡事来求告他，那他就会看着你，因为你是他最心爱的子女，他一定会帮助你的。对，对。那太太呢？我是觉得就是凡事不要太依靠自己，因为我以前都很依靠自己，但是现在会学习，就是把所有的信心、所有的困难，统统交托给神，因为他真的会照顾你、看护你，然后他会保守你的一切。真的，只要你抬头仰望他，只要你祷告，你向他求，你遵循着他的道路走。他就会给你一个非常全新的一个生命跟境界，那境界是你无法想象的。而且有的时候你就这么走着走着你就回头一看，你才发现说，原来这一路上真的不是只有我一个人走呢。对，原来这一路上真的是神跟我一起走，对不对？就像你刚才分享这么多的刚好。对不对？刚才士兵在讲说，哇，以赛亚书的那段经文让你想到你小时候的那个经历。其实神真的就是在我们旁边，他就是真实的存在，就是真实的与我们同在。对，谢谢你们的分享，谢谢。神迹对许多人来说是生命当中一次特别的经历，但是对基督徒来说，神迹则是上帝在我们一生当中工作的痕迹。经历921的震动，士兵的生命有了一个很大的翻转。这个翻转是忽然间失去自己的双亲，发现生命里头有许多的东西没有办法把握，总是要用自己的方法紧紧地抓住一些确据。921之后的他，几乎每一天得在身上有1万块钱的现金，因为生怕一个忽然间的天摇地动，所有的金融机构提领不到钱，不知道怎么办。这种因为意外而产生的自我防卫机制，对士兵来说是把1万块放在身边，对你我来说可能有不一样的反应。但不论这些反应是什么，我们总希望身边有一个确据，我们总希望生命当中有一个安全感。士兵的生命因为认识耶稣，他经历到真实的安全感。这个安全感不是来自于身边的1万块钱不离开身体的保证，这个安全感来自于圣经以赛亚书第43章，上帝的话提醒他：你虽经过水中，我仍然与你同在。这是一个很大的安慰。就在他的生命曾经走过这些难处，回首发现，原来这一位上帝已经与他同在。亲爱的朋友，或许我们曾经埋怨过，为什么我们的人生会遭遇这一切？为什么我的人生会遇到这个难处，会遇到那个很奇怪的意外，无法想象的意外，连这样荒谬离谱的事都会发生？亲爱的朋友，不论曾经发生的是什么，上帝对士兵所说的话，今天仍然要对你说。不论你经过是火是水是各样的意外灾害，这位上帝说他与我们同在，这是一个极深的应许。如果你要经历到士兵生命里
那一位使他平安和自由的上帝，我邀请你可以打开你的心，向这一位上帝说：我邀请你进到我的生命里。如果你愿意邀请耶稣进到你的生命里，我邀请你可以跟我一起做一个祷告，邀请这位耶稣进到你的生命当中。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你应许的不只是士兵，他经历水火，你与他同在。你所应许的也是我们每一个人，不论我们经历到什么样的难处，你都已经与我们同在。恳求你这个同在的恩典安定我们的生命，使我们的心能够进入到你所应许的恩典中，得到安慰，得到自由。我们不再把自己看为有安全感的东西牢牢抓着不放。我愿意打开我紧握的双手，交在你的手中。愿你将真实的平安赏赐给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亲爱的朋友，深愿你经历到耶稣住在你生命里的喜悦，得到平安，也经历自由。